后面。哇！没有。丢出去就不用再看那个了，不用再看那个。帮他，帮他。怎么收球了？哎呦！飞呀！我想我哎，强一点。喂，哇！看着！对，你看我是这样啊，要灌篮是不是啊？感觉多放枪，怎么回事？好，做好啊！很巧啊！上面一个，我来。这个看我们给发包的，对不对？前面！我操！后面一个！先到，往走，再过一个，后面有人。你打中。走。干嘛？人呢？要啥？啊！大声一点！哪一个啦？不是的。看到了，准备投！来。装什么熟啊？先过。我其实也是有讲。哈哈，你看他那个包是谁 ？OK。好像基本上是叫错名字。
跟他不熟，我跟他们两个不熟。这次比较他怎么？啊！你看我，你也看呐！我操！我不知道。大家看一遍好。你回头。大家看50秒的时候，我等。你回头。帮他控球啊，帮他控啊。啊？帮他控，看着控啊。我在后面，我在后面。那个，我在。慢走，推到底啊！推到底等他，推到底。好。回来。你不懂当面啊！就要给他睡醒好不好啊？帮他，出声帮他。别动！我正中点，叫他们两个不要传那么长球线的啦，他们家用上来，不要冲一点啊！别动，不要收球。加码！别动，不要收球。哎呀，那传给谁啊？看着。传那个球线，不要传那个球，知道吗？就是进了没有人在传。那你把球运过来一点，我可以再把球运靠近他一点，带球靠近他一点。你走。换人。没可以靠近。哎，别跑！哎，旁边。他超你传，刚干嘛说不知道？刚我没有说，刚我直接传了。白痴，跟你这边说，你干嘛收球？哦哟，你干嘛停球？这看掉了，他包起来了，叫人上来，我说话。他们这样上来，啊？这样不要收球。哎呦！
哦呦，哇，过头了！抓回来！这过头了！博弈别再给战术了，拜托啊！我那什么战术啊？